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12月5日晚间18:35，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外围市场上证指数的表现啊，上证指数呢在今天出现了一个1.76%的上涨，这样的上涨呢让上证指数站上了144均线和169均线啊，这样呢它的上涨有可能出现一个持续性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观察到前面行情当中，上证指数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上涨细由调整之后呢，出现了几根单独的阳线，这样呢，我们对它有一个周线级别上涨细由的一个预期，这样呢，上证指数最终的目标点位可能会在3300点附近啊。上证指数的上涨呢，带动了比特币啊，在今天出现了一定幅度的上行动作，但是我们看到啊，上行动作非常弱啊，仅有1.12%的上涨。同时呢，我们观察到外围市场 USDT 出现了连续多个交易日的下跌，所以呢，目前比特币它的上涨呢，在对我们交易者来说，只是赚了指数不赚钱。道琼斯工业指数啊，我们要看一下它的主联啊，因为白天美股不开盘，它的主联也就是盘前合约在动作。那么我们今天看到啊，它出现了一个0.4%的下跌，是完全与 A 股相反的。它出现了一个下跌，那么意味着道琼斯工业指数本身呢，今天会有一个低开。那么这轮行情的道指呢，我们观察到前面行情当中出现了一个周线级别的上涨细由，周线级别上涨细由之后呢，出现了2根阳线啊，并且站上了一个阻力区间。这个阻力区间呢是在大概34000点啊，也就是去年5、6月份至今形成了一个筹码密集区啊。到达这里之后呢，我认为行情当中规律性的东西很快会出现，也就是周线级别上涨细由之后，很容易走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下跌，最终走完日线级别的下跌，会到达这个下跌趋势的通道当中啊。最终呢，有可能走出与2020年2月相互平行的一个下跌，所以呢，对于道指来说，它的上涨历程已经接近尾声，很快可能会迎来下跌。那么，如果发生快速下行的话，势必会影响比特币的行情。回到比特币的 K 线系统上，我们观察到4小时级别上是符合我们的预期的啊。我们预期当中提到了一个4次等位置波谷的概念，也就是说，大概在16000点会形成一个回补动作。这个回补动作呢，是对19000到15500这个下跌区间构成了一个回补。我们看到回补过程当中出现了一个3次的反弹，3轮反弹之后呢，形成了4次等位置波谷。那么根据我们的江恩的4次等位置法则呢，像前面的行情当中，它走出了2轮日线级别的这个收敛三角形，都形成了4次等位置波谷之后出现了一个快速下跌。那么本轮行情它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4次等位置波谷之后构成了一个开口较窄的收敛三角形，并且在接近较窄的这个位上发生了反弹。发生反弹之后它的调整时间级别就会放大当前我们观察到的是4小时级别调整结束之后，行情走到日线级别的这个调整趋势当中。那么日线级别上，我们去掉前面行情当中我们画出的4次等位置波谷之后，我们可以观察到当前行情出现了3次波谷首先是这个前2次波谷可以合并成一个然后第2次波谷、第3次波谷。那么未来在它反弹完成之后，很容易回打下来，之后形成日线级别4次等位置波谷之后开始下行，并且这个概率是非常高的，因为我们在前面2轮行情当中，从比特币的高点69000美金到达35000美金，形成了4次等位置波谷，然后35000到17605之后形成了4次等位置波谷。那么当前行情很可能会做出非常类似的动作形成日线级别4次等位置波谷之后开始下跌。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观察到它从最低点到最高点反弹幅度已经是达到12%。那么它的第1轮反弹呢，我们看到第1轮反弹是快速拉升反弹幅度17%。那么根据这样的环境，我们认为比特币它的反弹
上方的空间是不足啊，所以呢，在未来的行情当中很容易出现快速下行。那么在当前的反弹过程当中，怎样找到一个合理的布局空单的位置呢？因为整个行情、整个趋势虽然是有所反弹，但是我认为大的时间级别上仍然是处在一个下跌趋势。因为你看现在图形当中日线级别的144和169均线是有粘合的，但是它始终处在一个下跌的趋势当中那么现在的反弹呢，仅仅是站上了4小时级别的144和169。那么我们观察前面行情当中，它已经做出了4小时级别的反弹过程4小时级别的上涨吸油形成了一个反弹过程。那么当前行情正在做的是一个日线级别的反弹。那日线级别反弹最大的一个压力位是在$1800这个位置上是存在压力的我认为是在9月份崩锋连线连过来之后构成了一个压力。所以呢，行情处在一个下跌趋势当中这是根据均线来看的处在一个下跌的趋势当中。那么压力位就是我们要布局的一个位置大概是在175017500到$18000附近在这里面布局空单然后再一个就是结构上的结构上逐渐收窄的这个收敛三角形酝酿了一个多头的行情。那么在这个多头行情当中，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可能就会出现一个下跌。同时呢，我们观察到当前行情构成了一个三角的焦点这个焦点的位置大概是在12月7日当前时间12月5日。那么它的反弹过程当前的反弹过程很可能会很快结束因为我们知道焦点位置是代表了我们的一个黑洞效应这个黑洞呢具有吸引力作用，很容易对价格进行一定的吸引作用。所以呢，在未来的行情当中慢慢布局空单可能会获得更好的一个利润。同时呢，我们认为本轮行情在周线级别上已经走出了一个悟空阴线悟空阴线在这里，当前的反弹呢仅仅是反弹不构成回补。那么在悟空阴线指引下呢，后面的行情当中可能会有8节阴线、杀层阴线、唐僧阴线，最终呢完成我们行情当中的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到达我们的目标点位$1600附近所以呢，行情虽然有所反弹，但是外围的趋势外围的比如说美股的反弹过程，它已经是做出了周线反弹，那么 A 股也出现了周线反弹的迹象。那么比特币在这里面我认为它是要弱势一个时间等级的就是外围市场都是周线级别反弹，那么比特币这里面可能最大的反弹时间级别可能最多是一个日线所以呢，还是要在反弹过程当中布局空单，降低我们对空头方向的一个持仓成本虽然当前有的人不听我的这个讲座然后有的人在底部布局了一些空单，但是随着上涨它的本金出现了一定的亏损，但是你在上方布局的话，你会摊平你做空的一个成本就是你这个进场的位置是高了高了之后，对于你做空来说是一个比较好的位置随着反弹逐渐降低自己的做空成本最终呢我们后面的低点目前是拉长了就是这个时间阵线拉长了原因就是4小时级别形成4次波谷之后，没有做出符合江恩等位置4次波谷法则的一个动作继续下行，而是把这个时间级别拉长到日线级别了。但也无所谓，我们在这个行情当中已经出现了3次的等位置波谷，那么日线级别4次等位置波谷离我们也不是很远就是4小时级别拉升到日线级别。所以呢，在下跌趋势当中反弹的过程当中找到好的位置布局空单之后，同时呢每个仓位都要设置止损，最终呢很容易获得我们趋势上的利润。然后我们看一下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目前仍然处在这样一个波谷连线形成的一个压力位上，所以呢目前来看以太坊相对于比特币是弱势的，因为它处在这个压力位。那么未来的行情当中，我认为以太坊很容易走出一个周线级别下跌吸油，特别是在9月份这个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下方会有8节阴线、杀层阴线、唐僧阴线的这样的一个预期。那么当前的震荡呢，都是对悟空阴线的一个干扰，也叫妖怪 K 线这些干扰呢持续时间非常长。我们看1、2、3、4、5、6、7、8、9、10、11，已经接近12周的一个震荡都是妖怪 K 线。那么后面的行情当中出现8节阴线、杀层阴线、唐僧阴线的概率是非常高的，因为如
果以太坊和比特币啊这个交易对上走出了标志性的悟空阴线啊，那么就容易走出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那么我们回到以太坊对于 USDT 的价格上来看啊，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本轮行情出现了一定的反弹。那么在4小时级别上啊，它站上了这个下跌趋势线啊，这是1690趋势线形成了一个下跌趋势线。突破之后呢，上方的主要压力位啊就在$1400附近啊，这是日线级别144日均线这个位置啊，144和169日均线啊这个区间附近的这个位置。那么随着行情的进行呢，我们看到啊，日线级别上啊，在这里面有悟空阴线和8节阴线，当前的反弹呢仍然在8节阴线的势力范围，所以呢，日线级别上可能会有杀层阴线和唐层阴线啊。虽然这段时间的反弹呢是略显强势的啊，是略显强势的，因为很多人做空的位置比较不好。那么它有可能在$1100附近啊做空，其实$1100呢是我们上轮行情的一个目标点位，反复到达之后啊，在这里面形成了一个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形成了收敛三角形，收敛三角形曲展之后啊，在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发生了一定的反弹啊，这个反弹的力度不强，仅仅是围绕8节阴线啊做出了一个反弹，所以呢，对于以太坊和 USDT 来说，它相对来说是一个弱势的。那么随着它接近焦点，这个焦点呢是有一个黑洞效应的，和比特币类似的是啊，它有一个黑洞效应。那么它在未来呢就有可能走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同时呢，周线级别我们看啊，周线级别上已经走出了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和8节阴线，当前位置呢处在一个杀僧阴线的势力范围，杀僧阴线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啊，所以呢这里面更多的震荡之后啊，下方会有一个唐僧阴线的发生。如果唐僧阴线最终走出来，会跌破$1100，并且建立一个低于878的一个低点啊。那么今天多头行情主要表现在哪儿呢？我认为啊，主要表现在这个道指币啊，道指狗狗币啊，这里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上涨啊，出现的上涨时间是在16点啊，也就是4小时级别收盘的这个时间啊，它为了画一个4小时级别的阳线，所以呢出现了一个快速上拉的这个动作啊。那道指币上涨速度非常快，我们看到它最大涨幅可能是超过10个点啊，这10个点是相对于昨天16点来说的啊，快速上涨之后迅速回落。我当时跟 VIP 群中朋友说啊，不要做道指的上涨呢，它是一个信号啊。道指上涨之后，你要做一个它的同板块币种是 Mask 啊。道指上涨之后，你要做 Mask， 然后呢，对 Mask， 我认为它是一个相对活跃的币种啊。经历了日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啊，它做出了一个对称性的日线级别下跌，但是涨幅是大于跌幅的，所以后面还有一定的上涨空间。日线级别下跌之后，它在4小时级别上做出了一个收敛结构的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发生了上涨动作啊，新的一轮上涨动作，并且在4小时级别上涨期完成之后，它有做日线级别上涨的一个需求，所以呢，我们把11月30日的这根阳线叫做悟空阳线，上面可能会有8节阳线、杀僧阳线和唐僧阳线。那么在大的时间周期上，我们看到啊，周线级别上我们已经观察到啊，悟空阳线走出来了，8节阳线走出来了，后面可能会有杀僧、唐僧，所以呢，对于推特板块当中的 Mask 是可以重点关注的。同时，昨天出现了一个黑天鹅，就是 BNX 马上就要增发10万枚啊，增发10万枚的这个消息呢，引发了昨天、前天啊一个快速的下杀动作，甚至一度以为这个 Luna 啊变成 Luna C 的这个故事，还有 FTT 的这个故事，很快会在 BNX 上发生啊。那么究竟有没有可能发生呢？我认为是可能发生的。那这种情况下啊，在它下跌的过程当中，我做了一个空单啊，大概是在这个反弹过程当中$70附近啊做了一个空单。那么耐心等待它持续下跌啊，这个事态发酵之后啊，出现一个低点。我们现在观察到的是 BNX 的永续，我们回到 BNX 现货来看啊。因为永续它的时间比较短啊，上线编的时间比较短，所以呢，我们重点要观察它的现货啊。它起涨点呢是$15.8啊，最终涨到了$170，毫无征兆的情况下，突然来了个黑天鹅，快速下跌啊。昨天这个下跌非常急速啊，急速的下跌让整个圈子里面都认识到啊 ，BNX 可能会有一个黑天鹅的事件。
但是呢，我们在这个行情当中啊，也是要观察成交量的。我们看到它在高位的成交量啊，下跌的这个过程当中，成交量是弱势的啊，远不足于这个远小于前面行情当中上涨的一个成交量啊。除去上涨过程当中它价格低的元素之外啊，我们认为当前的这个成交量啊还没有达到放量的水平，所以呢，目前它的下跌还属于一个无量下跌。无量下跌，也就是量价没有完全跟上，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它下跌过程可能会有一个持续所以呢，我在昨天第一时间看到它的时候在70美金附近做了一个做空的动作当然了，这种币种的行情正反都可以做，多空都可以吃。我们在Luna C在 FTT 这两个行情上都做过这些动作，也就是说下跌的时候你要顺应行情去做空。那么在底部价格非常低的时候，可以做一些抄底动作玩它的浪子回头。那么对于 BNX 这种币种来说，我认为它的下跌趋势还没有完成它大概是在12月10日增发10万枚，所以呢，目前这个消息正在发酵慢慢的它会走出一个什么呢？走出一个大概是周线级别下跌吸油吧因为在日线级别上我们已经观察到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已经出现然后跌得这么惨，那么最终呢可能会形成今天毕竟是周一嘛，可能会形成与上涨对称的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所以呢，目前我们的空单还在。那么提到 BNX 浪子回头呢，我们还可以看一下 FTT 最近涨幅就比较好每天都有一定的小幅的上涨原因就是日本这方面已经是公布了一个消息，就是说FTX 交易所未来可能会可以正常提币，可以正常交易那么对于已经基本上归零、跌幅98%以上的 FTT 来说它的价值可能会重新体现在价格上所以呢在当前已经非常低迷的一个价格上$1附近了布局它不会吃亏毕竟呢，我们做数字货币呢是要布局它的未来我们吃的是预期，所以呢，对于现货来说，布局一些 FTT 还是可以的然后呢，我们刚才说的这个BNX 要重点观察重点布局要仔细考虑未来它会有什么样的低点然后低点之后我们还可以做它的浪子回头，因为它的总量不多仅有2100万枚，和比特币的总量是一致的然后增发10万枚之后，它的价格出现了腰斩腰斩再腰斩所以呢，未来对于它的现货来说，你是可以布局现货的。当前处在下跌趋势，你就要做它的下跌做它的空单这个币安是从昨天20倍空单最大20倍空单现在仅可以做8倍空单，所以呢，交易所对它的对它的这个也是把握风险了之前20倍，现在控制到8倍所以呢，你还是应该有一个3到4倍的它的空单在这里面随着它的下跌来做它的趋势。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主页右上角购买我的这本同名书籍，同时也可以在淘宝网、当当网、抖音上搜索 K 线西游战法。然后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感谢大家，再见。